你枉杀凡人，作恶多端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！风雷水火，斩仙莫怒！如今，我便是妖王。众将士听令，诛杀城内妖魔，收我神州疆土！哼，看来曹当家的骨子里还有几分血气。只可惜，比起你祖宗，更多了几分愚蠢。小阿兰，你已命不久矣。告诉我，如今的你到底要什么？告诉我。我欣赏你，是因为你有称王的潜质。只是这天下容不下两个王。告诉我，告诉我，天下，这才是我们要的答案。我当时在救人，我是清白的。所有人都认为我是肇事司机，说我是凶手，没一个人为我说话。家里东西我都已经拿走了，钥匙留在客厅桌子上。我怎么做你才能原谅我？我还能怎么样？我更忏悔了。爸爸，你请我。我看你呀，也没得啥子本事啊，我也不晓得你为啥子非要在北京待着去。我他妈进你那儿干啥去了？你害死了师傅，还没听懂吗？
你敢动艾麦拉一分一毫，我定杀你！她毕竟是西域公主，素质累赘。银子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要不提前说一声？哎呀，鱼煎糊了，可惜了。这条鱼身体这么强壮，一定很补的。我们去旁边看看吧。干嘛你扔？你送我的，当然我来扔。气死你！如果当初我救可汗赐婚，你今天就……不要，蠢话！它可比草编的蛐蛐好看。那是银色哥哥的心意，你这算什么？真希望哪天我能去长安看看。可师傅说他们在打战。没事，我陪你去，我会保护你的。那我就什么都不怕啦。我叫 Star， 我的工作是跑步，在别人头上跑步。听起来好像没什么用，但确实也没什么用。不过从今天开始，我要飞升啦！你要帮观众吗？屁！那你要干嘛呀？抓住他！如果抓不住，就会忘了。又失败了，怎么办？你不是很喜欢跑步吗？那我们可以跑路呀。双鸭。都要来看哦！传闻大陈国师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。国师，救命啊！参见陛下，你们身体互换了吗？可有换回来的办法？微臣需要一段时间推演，在此之前，还请二位继续准备。你请安。你上朝拜见母后。皇后娘娘是昨晚又劳累了，怎么这会儿才来？支持我们后方！想嘛，想想吧。初次上朝还习惯吧？我等宁愿上战场。还有一堆邹主要劈呢。我不识字，你自己劈吧。我心好累，什么时候才能还回来？开杯得很难的，要通。曾经有一个人说，他活不下去了。他问我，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有什么意义？你知道我当时怎么回答的吗？怎么回答的？我说，如果不知道怎样活下去，就为了我而活下去吧。如果你不知道活下去的意义，那就把我当成支撑你活下去的理由吧。第一，你只有12个小时。第二，要完全听从我的指挥，不能做出任何改变。就是现在，推开他！
第三。哎，不论过去，不问将来。程教师，别干傻事！好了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都念叨多少遍了？准备，出发。你服用了9条金丹，开启了交付黄泉图，冥冥之中早有定数。这里就是羽化仙山，之后的路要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宁做乞丐，不为人奴。夺我法宝者，必将诛之。你就是方寒。总有一天，我会把所有冤死的眼睛都合上，把所有无着的尸骨都收敛。我们踏看世人的妄言吧。众生凡有灵，皆有容身之处。在他身上老朽似有所悟。寡人取来镇魔，夸你自此王霸天下，显事半功倍。法主从不食言，不过君子弃兵，小人弃旧，你好自为之。韩大，一别多年，你还好吗？这些年的时光，就如流水一般，物是人非，变幻莫测。去死吧！以黑玫瑰之名，上吧，钢铁直男号！天堂审判。大家好，我是白霄，一名平平无奇的部落之子。我的父亲告诉我，在南方大陆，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友善。
我要找回失踪的清月，陪我下狩猎期。遥望南天，星若雨点，心事层叠，旧情难见。走遍这山长水枯萎，这一生诺言。滚过阑珊，我应无怨，蓦然回眸，有情有缘。浮生如梦，一念不灭，千千成劫。告诉我，你因何所困？咋样了？这播的啥呀？咸鱼哥！我早已说过，侠不是一把武器，一身衣服。决定你未来的，是最初的那个沈剑心。沈剑心，虽然看上去他是万人敬仰的大侠，但事实上，他已经是红衣教教主了。那台杰斯夫人是怎么回事？我不会再让人在我眼前牺牲，绝对不要！驾驶机甲，像我这种残次品，这辈子都能指望的。在这个宇宙里，什么都有可能发生。尽情享受吧！我曾经听人讲过，朝花夕拾，拾是人世间最煞风景的事情。因为花已经不是朝时的那朵花，人也不是朝时的那个人。这说法实在是可笑啊！人会变，是因为那人的心不够真；花会变，是因为那朵花不够美。幸运的是，我依然是我，花也依然是最美的那朵花。朝花夕拾，真是太幸运了。你曾言，
世界很小，处处是道。你又言天下很大，却举步维艰。当我不能握住你的手时，我就握剑，继续守护你为此所付出的一切，守护苍生的太平。小一，你画错了。早啊，妈妈磕的 CP 发糖了呢。老婆，那是社会主义兄弟情。哇！我香肠快焦了，放着我来。一个必死之人。在我们的手机里呀，有一个小镇。真假？紧急情况！主人和女朋友又出现感情危机啦！全民进入特级状态，在主人和好女朋友之前，我们要誓死守住最后一个人。好帅啊！冲啊！换手机！大哥，快！不要停下来！那只能采取非常措施了。赶紧！欢迎你来到阿修小镇，替你把好你的眼神确认，相信我不要有疑问，这一生的缘分没有区分。欢迎你来到阿修小镇。
臣秀吉休想得到大明的江山。土地改革以后，农民就是土地的主人，解放胜利以后，人民就是中国的主人。你们每个人都会被磨练成男子汉。为了新中国，为了新中国。小张，你是什么人？我是死难哈拉内阁，也是张荣清。我是一名中国人民解放军。今朝招聘会高头一定要寻到工作。老公，我肚皮有饿了。哦，有数了。我要吃豆腐肠，我要吃油条，我要吃豆腐火，我要吃大饼，我要吃皮蛋瘦肉粥。来啦！我摆了醋啊，难吃死了。搿么子啊，老有营养啊。老婆啊，侬啥我样啦？我忙进忙出，啥都失了。大家娘一娘。我要吃大补充3斤的，东南口不好吃。老婆，再饿一饿，俺马上就要到医院了。你好，姓名、年龄、学历。韩菲菲，23岁，本科毕业。你这学校不是985啊？下一个。哎，您看我还带了作品呢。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母位娘下一位。哎，同学，看看我们公司。谢谢。喂，啊，索总啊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娘娘。养了，医生，兰呢？啊，母女病危。哎，侬认那个啥子吧？花天喜可说侬女的呀？对，可能。方便，我马上就过来。哎，小嘴巴有那个洞嘞！爸爸你嘛就叫侬菲菲喽，菲菲。坏坏，我要告诉你一件事。遥远的东方有一座岛，岛的名字叫做浮光。浮光岛有世界上最美的风景和最友善、最 Q 弹、最可爱的猫蛋。岛上的人类和猫蛋和谐相处，而那些因执念化成人形的猫灵们，将期待在这里与你相遇。